天是我一二三第三天没有洗头了，然后呢，但是如果说正常情况下你跟别人今天约好了，如果洗头的话要一个小时，那会耽误，但是你们已经约定好的时间快到了，然后如果洗头的话会耽误很多时间，然后我今天就是教大家一个快速15分钟搞定油头的一个小教程，应该不用15分钟吧，可以更快一点，反正最长15分钟，然后我就废话不多说，下面就开始吧。这个真的是神器，这个叫 YouJoker Popo， 砰砰砰砰，这个你们可以去淘宝上买，这个我后面买的话要等好久的时间了，你们可以去淘宝上搜一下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油头，就是我也用过其他的那个蓬松的，但目前来说的话我觉得这个还是最好用的，因为其他用的话维持的时间不久，这个就是相当于可以维持一天，而且也，但是这个就是用完之后头发的发根会比较硬，但是一般来说就是不仔细不去就是要求很高的话，这个还是蛮好用的。把要油的刷一下，有没有一种刚洗完头的视觉？OK， 这样头发抓一下。是不是有发质感好很多了，然后下面的话就头发直接开始卷吧。头发的话就发一下，分上下两批，卷个特别自然的就可以了，因为你要跟朋友快速出门就是见面的话，太复杂的话会耽误时间。往外卷哦，一二三 OK， 这边也是一样的，往外卷收藏。OK， 然后下面就是分一点点分出来，太多了。就是往外卷，全部往外卷。刚刚有个电话进来，然后我们继续吧。然后这个卷了之后，就是所有都是往外卷。小心不要烫到自己。不过这个卷的教程应该是超级超级简单了，连我这种特别手残的人都会，所以我教你们应该是都很 OK 的，你们都是应该能学得起来的。
好挑出那些没卷的，再把它继续卷。这边已经卷有啊，差不多快好了，然后把这边给卷一下。看不清手机里。这应该你们也能看得见。反正第二层就是全部往外面卷。这里要把这耳朵旁边那些你要重新拉出来，然后再往外面卷一次。OK， 然后刘海。然后最上面一层就是自己就是挑一点点出来，然后随意卷，往里往外都 OK。 这边也是一样，挑一点点出来，然后随便你往里往外。哦，这个太多了，一点点，一点点。OK， 卷发这里呢就已经好了，然后用这个发蜡，但它这个发蜡是叫 Mani Pai， 是一个日本的，看得见吗？然后它这个是就是那种日本杂志上有种湿发的感觉。黏黏的，然后这个时候就抓一下。
就会有一条一条的那种。然后就可以出门了，然后你可以就是加个帽子或者就是弄点什么头上的饰品然后出门，戴个帽子什么。这个发型不是很配。像那个帽子会比较配的，这样呢就可以美美的出门了，然后又不耽误时间，又非常方便。然后这次的那个懒人